不知道为啥每次谈到吉翁水产，气氛就变得欢乐了起来。吉翁军的水下部队们也确实做到了效果与实力并存，同时在吉翁水产内部也同时存在着几个不同的系谱，比如来自 MIP 公司的魔蟹家族，以及兹马德公司开发的战蟹家族。但要说众水产之中谁才是真正的人气王，那答案恐怕永远都指向一台机体，它的名字叫龟爸。虽然战蟹和魔蟹用优异的实战表现证明了水产也可以比其他 MS 能打，但是由于高成本和长生产周期，且为了应对战区扩大，因此吉翁在整理统合了以往的两栖 MS 的生产技术后，设计出了一款拥有足够性能和一定战斗能力，但降低制造成本和建造周期的量产型两栖 MS。这项工作交给了公国内军工业的龙头，也就是扎古的娘家吉翁尼克公司。前有 MIP 公司和兹马德公司都已经在水产项目中证明了自己，吉翁尼克在这方面自然也不能落后。在结合军方要求后，最终诞生的便是吉翁尼克的水产旗舰机 MSM-04 龟爸。它也是吉翁在战争中使用的最多的两栖 MS 之一。由于制造成本的限制，龟爸实际建造时留用了许多与吉翁尼克公司加大公子扎古2相同的零部件，比如由于不能安装其他两栖 MS 搭载的高出力核熔炉时，便安装了2个扎古2 F 型的核熔炉。然而即使安装了这2个核熔炉，龟爸的热信号也非常小，这使得它能够有效地进行秘密行动和渗透行动。不过为了降低核熔炉在工作时热量过高，同时为了避免被敌方的热传感器所侦测到，因此在水下航行时，龟爸只会使用其中1台核熔炉，而龟爸的基本骨架也是以扎古为基础而修改出来的。这样不仅能够在最快时间进入量产阶段，更重要的便是为吉翁军节省出了大量的资源。毕竟就算是在打仗，也不能忘记勤俭持家呢。除此之外，龟爸的其他部位和设计都采用了最简单的形式，而用于确保机体正常移动与航行的部件，则是通过魔蟹相应的部件改造而成的。为了提升龟爸的隐秘性，因此在机甲涂装上涂上了电波吸着剂，这种特殊涂层能够吸收雷达波以及声呐波，能降低被敌方所探测到的可能性。而除此之外，由于龟爸一般用于在河沼或湿地执行任务，因此也采取了吉翁少有的以实用性为前提的涂装，而被漆成了暗棕色。由于缩小了机体体积，因此龟爸内部空间格外紧张。机体内除了用于搭载核熔炉和各种驱动装置外，基本就没啥富裕空间了。因此龟爸头部被设计的较大，以容纳下各种集成感应器模块。除了用于水下航行的声呐以及常规雷达外，还装备了用于战术目的的预警探测系统。而龟爸的机械臂也继承了魔蟹的改造部件，而拥有伸缩式结构，由多个可以高度自由活动的关节组成的机械臂，能够向各个方向灵活转动，这也成了龟爸能像猩猩一样勾着洞窟天花板四处移动的原因。同时在水下航行时，可以通过缩短机械臂来减少在水中的阻力，并降低在机械臂上的水压。除此之外，为了增加龟爸的近战能力，因此对腕部进行了改造，加入了内藏式格斗爪。不过为了减少制造成本并携带更多的武器，因此龟爸仅在右臂装备了一组可伸缩式格斗爪。这种格斗爪同样是以魔蟹的格斗爪为基础改造的，但格斗爪数量增加到了6根。虽然其手臂继承自魔蟹，但胯关节却是选用了最成熟的技术，用扎古的胯关节改造而成。不过由于是两栖 MS， 因此对整个腿部包括胯关节进行了调整，去掉了非必要部件，使外形更符合流体力学。除此之外，还参考了之前两栖 MS 的数据，使其腿部更适合在陆地行走。而龟爸本身搭载的武器种类也不少，比如大脑袋里塞进了4门105毫米火神炮，这4门火神炮被用于近距离自卫，这种大口径武器能在近距离有效地摧毁靠近的目标。另外，这4门火神炮排列在独眼轨道的两侧，是为了便于机师通过显示器直接目测瞄准，以提高龟爸的攻击速度。而为了提升龟爸的中距离战斗能力，因此放弃了左臂的格斗爪，而安装了6连装导弹发射器，得益于灵活的腕部移动范围，因此导弹发射器可以朝绝大多数角度发动攻击。而一体化的设计也使得能够直接替换右臂的格斗爪部件，在条件允许的情况下实现双导弹发射器或双格斗爪的配置。
而龟爸最著名的行动，便是在1年战争期间潜入了加布罗执行秘密任务，并成功在联邦的吉姆工厂中安置了炸弹。可惜最后被白色基地三角鬼发现，计划并没有成功。后来又龟爸流入了巴姆的平民手中，还被哈曼驾驶和杰多等一行人发生冲突。而此后龟爸家族也突出一个人丁希望，在龟爸之后，先是诞生出了水中炮台双面蟹、吉翁名物加布罗四神兽中更是有2台都流着他的血脉，再到如今的模型片焦达系列，龟爸更是经过2次萌化以后进化成了更可爱的雄霸，可以说是走上了一条其他 MS 想都没敢想过的路。关于这些龟爸后代，我们来一个一个说。首先是他诞下的2只神兽。当吉翁打算准备大规模入侵联邦的地下设施加布罗时，驻扎在加州基地的吉翁鬼才军事工程师便开始研发几种特殊的 MS 用于攻克要塞。这几台机体不说性能如何，起码在设计思路的放飞自我程度上已经碾压了当时大部分机体，其中便有以龟爸为基础的 MSM-04N 阿格改和 MSM-04G 9阿格。这2位可以说是一文一武，一个主攻近战，而另一个则专精远程。阿格改在躯体上和龟爸大差不差，只不过头部更换成了一个与肩同宽、拥有3项滑轨的弧形大脑袋，滑轨中间有一个在吉翁军内部独眼遍地走的环境里也绝对算炯炯有神的超级大独眼。阿格改最初是为近距离战斗而设计的，他头部有2门20毫米火神炮，而每只手上则装着他的成名武器，一对旋转的热能鞭，可以用来与敌人格斗或用来刺穿敌人，这让阿格改变成了潜藏于阴湿洞窟里的触手怪，对着联邦刚从生产线上出来的吉姆们就是一套捆绑皮鞭滴蜡套餐。虽然这种热能鞭也可以被替换为类似于魔蟹的格斗爪，不过想必应该没人能拒绝那对触手的诱惑吧。并且正所谓龙生龙，凤生凤，老鼠的儿子会打洞。虽然阿格改全副武装，2只触手也干不了别的啥事儿，但依然像能挂在洞窟顶端荡来荡去的龟爸一样出奇的灵活敏捷。比起过分不正经的阿格改，9阿格就相对要正经一些。它的作用是作为后卫和中程火力支援单位，为其他特别行动部队提供支援。它的背包和脚上都装有水下推进系统，可以在水下航行。同时由于配备了大量固定式武装，导致机动力低下。9阿格还特地强化了装甲，它的武器装备包括一对安装在手臂上的3管320毫米火箭发射器和躯干上的4门米加粒子炮。躯干上的米加粒子炮有9阿格的反应堆直接功能，可以轻易摧毁敌人的 MS。当需要时，这个3管火箭发射装置也可以被标准的5指机械手所替代。同时9阿格还长了一根长长的鼻子，这也为他赢得了象霸的外号。在加州基地中建造的为数不多的9阿格并没有被目击到参加了加布罗的战斗，而随着之后的战斗转移到太空当中，这些为攻略加布罗而设计的特化神兽也失去了用武之地。因此9阿格也在战争中幸存了下来，并被隐藏了近20年，甚至还参加了吉翁残党围攻达卡尔的战斗。此时胸口预留的4门内置式收束光束炮也得到了实际运用。不过非常神秘的是，这台9阿格在与联邦军的雷姆陷入近战时，当机立断用手上的炮管重重地倒在雷姆的身上，直接把雷姆糊进了旁边大楼里。也不知道超高张力钢材质的9阿格哪来的硬度，可以把正儿八经使用高达尼姆合金的雷姆砸个稀巴烂。可能这也是吉翁的魔法，这台9阿格最后成功击破了一台吉姆2和2台雷姆，不过紧接着就败于吉姆3和另2台吉姆2的围攻之下。而龟爸的另一种衍生机体则真正参与到了加布罗攻略战中，那就是 MSM-10双面蟹。虽然血统上来说它属于水产，但其开发目的却主要用于上路时中长距离支援作战。因为设计师正处于从 MS 到 MA 的过渡期，因此该机型具有非常独特的前后对称形状。虽然龟爸是吉翁尼克公司的产品，但双面蟹的设计人员其实主要来自于隔壁兹马德公司，另外也有少数兹文尼公司的技术人员参与了设计工作。双面蟹使用了出力较普通反应炉高2到3倍的反应炉，使其能进行9门米加粒子炮，同时连射，威力相当可观。同时由于步行装置极为简单，下半身的关节设置也非常随意。双面魔蟹在陆地上主要依靠火箭引擎来移动，所以常有人评价上路之后的双面蟹只能算是移动缓慢的炮台而已。
可见从这时开始，解放军对于炮台就已经有了很深的执念。由于是试作型机体，因此双面械只生产了3台，其中的2号机由军事长布罗斯恩基涅夫驾驶，参加了加布罗工业战。参战前，一个军官对夏亚说，该型机拥有普通水陆2栖 MS 数倍的跳跃力。但夏亚却不以为然地表示，希望他能够拥有实际战力吧。结果在战斗中掩护夏亚撤退时，可能触发了夏亚死队友的被动技能，最终该机被元祖高达击破，其的1号机与3号机则下落不明。至于焦达系列的牌面之一雄霸，实际上它最早出场于2010年制作的焦达动画《模型战士起始记》，基本上就是把龟爸脑袋换成了一颗略微抽象的小熊脑袋，甚至还保留了龟爸原本的独眼，而小熊脑袋上那2颗炯炯有神的眼睛，实际上也是光束炮的炮口。后来的焦达系列对其进行了进一步萌化，诞生出了雄霸2、雄霸3。谁能想到龟爸真的做到了脱离吉翁系水产奇葩搞怪路线的目标，实现了向可爱系 MS 的转型。顺带一提，同样是模型战士的衍生作品中，还出现过一台造型略显惊悚的喵霸。吉翁水产奇葩那么多，您觉得哪一台设计思路最严呢？欢迎在评论区中留言讨论。那么本期视频内容就到这里，我们下期视频再见。